我要用什么来把他们打下去啊？这游戏有 bug 吧？是，不是吧？这游戏有 bug 吧？我来试一试铁锤好了。我刚就在拆墙啊！我拆墙，然后。别说了，这算我赢吧？哼，嫩，看是你的锤锤硬，还是我的锤锤硬？嫩。别不要那个方向。别说着。对，我不要靠墙，我不要靠墙。来哦，来哦，你给我双刀火鸡是不是？双刀，他就是自己走下去的。这好好玩，我要继续玩这个。刚没有试过手指虎了啦。Baby。那这个也太烂了吧，手指舞好烂。手指舞好烂哦。
别爆，别爆，琵琶别爆。我终于找到这游戏好玩的地方了。没看过这游戏比这地方更好玩的地方了。是啊，铁拳哥好肥啊，我打不动啊。太简单了吧，这游戏。哇，轻轻松松洗到一万多批，我们继续洗一下好了，看一下够了没。我们再洗两场。巨炮大赛是什么？感觉就很无聊。不太对。怎么可以这么智障啊？再洗一场就可以了。
他怎么好像有点厉害啊？但是你再怎么厉害，你再怎么厉害，也，也抵抗不了地心引力，地心引力抓不住你，别说了，他先下去。地心引力抓不住你，最后一张那张龙图可以干嘛？有人知道吗？我如果集到再多一万批，买那张龙图，还是我已经可以买了？哦，不对，我已经可以买了。好，矿工所要在这边才有。魅力自转是啥小？音浪太强，不晃会被撞到地上。哈哈。双节棍儿。电电墙，实实墙，黑尾鱼，这样。我们已经全破这游戏了，玩到最好玩的精髓之处。
什么叫白金才完了？老虎是比喻。そうじゃ。哦，成就系统对不对？成就系统没有很有兴趣。お。うま。うま。最后一步。うま。何？在哦，跟你对决了是不是？我们来看一下辅助怎么用。R1 摆出架势后，配合敌人的攻击时按下。这个啊，是刚刚那个吗？是我刚刚那个吗？抓抓看。哦，那那个时间点其实很短诶。What the fuck？ 我早早不学这个技能了。他会到斗技场参赛。感觉这游戏这样子就变无聊啦。最后这招是干嘛的？敌人用圈。感觉可以出发了，我们领个东西存个档。好吧，存个档领个东西。
上个厕所，回来我们要出发搭主线了，顺便装个水。